哦吼，猪哥搞空调即搞辣空调，大家好啊，我是猪哥。现在过来裕丰园别墅区这里安装一台空调，这边客户这里还需要把旧的空调拆下来，然后把旧的安装上去，也就是拆旧装旧。这个小区在本地属于是比较高端的小区了，能住在这里的客户非富即贵，都是有钱人啊。所以来这里干活，服务一定要做好，随套是必须的。毕竟我们做的是服务行业，那上门服务我们必须要自带随套，这样的话让客户对我们印象也会好一点，对吧？这台吧。这一生一半欢乐，一半酸了。不是年少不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就怪那岁岁人老，看不起一如既往。笑谈风霜，留一副冠冕堂皇。这一生一半欢乐。据客户说，这台空调每年都要加好几次的水种，所以说这台空调他就不打算再修了，所以他叫我们把这台空调拆下来，然后他楼下还有一台也是旧的，但是年份很新的，也是格力空调，叫我们把这台拆下来以后呢，装那台上去。现在这台旧的铜管我要把它剪断，然后呢把绳子绑在这一头这里，从室内那里拆室内机的时候，直接把一根绳子拉进室内，拉到室内以后，等下另外一台空调的铜管绑在绳子这里，借助这个绳子把铜管拉出来。因为它这个洞隐藏在柜子的后面的，所以说你如果不借助绳子的话，这个铜管很难穿得出来的。现在旧空调的内机已经拆下来了，外机等一下再拆，先把另外一台空调的铜管穿出去。拆下来的这台空调的铜管是6米啊，所以另外一台空调也需要配6米铜管。铜管接好了，包好了，现在就要开始穿这个管过去了。他们几个在里面穿，我在外面把铜管用绳子拉出来。现在就把外机拆了。这台空调呢是格力的梁之劲变频空调，而且还是 1.5P 的。客户居然说不要就不要了，叫我们拆下来，我们拿走，帮他把这个好的装上去，然后安装费和铜管也照样算给我们。这种客户哪里去找？给我来一打，多漂亮！虽然安装旧空调，但是抽真空的步骤不能少，该做的步骤必须要做好，不差那几分钟。巷子太短，走不到白发堂堂。这一生一半欢乐，一半酸了。不是年少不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都怪那岁岁人老，看不起一如既往。笑谈风霜，留一副冠冕堂皇。这一生一半欢乐，一半酸了。虽然是旧空调，安装好了以后也必须要试机啊，试好机我们才能离开。每天都能挣几百，生活多姿又多彩。